第三个的话呢是移动，第四个的话呢是食物，这4个。那第一个我们动不了吗？你绝对不要说我今天做一个工程，是我要改变它的气候的 ，no forget。那你知道2、3、4是你可以去经营的。那隐藏的话呢，就是它可以 hiding， 那 hiding 是像青蛙的隐藏是高度的优秀，但是呢，它有几个很重要的要件。第一个，它需要土壤 ，OK， 它需要土壤，这个土壤基本上是可以挖洞的 ，OK。青蛙本身实际上常常是躲在土壤里面的 ，OK， 所以那个它不用很深 ，OK， 5公分，所以你基本上你的土壤你不要全部都是铺那个鹅卵石。我们在台湾很流行的这种不透水砖。我跟你讲，不透水砖是很大的麻烦，为什么呢？我们的工程经费里面40%以上都在做不透水砖，然后不透水砖又没有真正的透水。你底下如果没有做任何的措施的话，你那个砖透过去底下还不是粘土 ，OK， 你还不是都是一样嘛？但是我跟你讲，大部分的工程，依我所看，50%以上都在做不透水砖。但是我这样讲，那你做不透水砖你就完蛋了，因为青蛙根本没办法海里嘛 ，OK。我比较喜欢那种脆石所铺成的那个，就是那个脊背里面是有小的石头，为什么？因为人还是可以过去啊。然后呢，但是呢，它还是可以让它可以躲藏 ，OK。那底下是有土壤的，但是你说多少的脊背，这个我不知道。脊背就是说多少的沙，多少的土壤，多少的脆石头的这个脊背 ，OK， 这个东西我不知道。所以那你说老师怎么这个也不知道，那个也不知道？我刚刚已经讲过了，我的课本基本上是在这里图书馆 ，OK， 就是因为做这种研究的人非常的少。很多人喜欢挖，很多人喜欢听蛙的声音，很多人喜欢看蛙，眼睛好迷人。然后很多人喜欢去拍照，很多人喜欢哇 so cute so nice so beautiful。但是你说他很多很基本的东西，实际上是很少人做。那我就跟你讲，就是我不知道，我真的是不知道。但是呢，海里里面一个很重要是它土壤必须要软，第二个土壤必须要潮湿。那这部分我们可以做一点点。那我们不是用水去把它灌溉，给它施一点 ，no， 是用植物 ，OK， 是用植物 ，OK， 木本跟草本的植物去做搭配。然后呢，减少那个直接的这个阳光的照射。那老师有个弊病，老师非常喜欢姑婆芋 ，OK， 姑婆芋我很喜欢姑婆芋，因为姑婆芋实在是姑婆芋的那个叶你看姑婆芋的叶都是这样包在一起的，然后再慢慢这样打开，它包在一起的时候，树蛙非常喜欢躲，然后变成一个那个叶柄的时候，那个叶柄的角度都是可以让青蛙可以攀爬。那你说老师？多少角度可以攀爬，我也不知道，反正我很多事情我都不知道。那你说别人知道吗？别人大概也不知道。OK， 因为太少人在实地的做这些很重要的调查。OK， 但是我常常鼓励要保护蛙类、萤火虫。其实姑婆芋是上限，并且它又是本土性的植物，并且它的生命又很长，并且它不太需要照顾。OK， 不用灌溉，不用施肥，什么什么都不用。OK， 但是它可以把露水留下来，它可以把露水留下来。这我今天要讲的。你要保护土壤的潮湿，请问你的露水你怎么去把它节流 ？OK， 那植物是非常好节流，有些植物是非常好的节流，然后节流完了以后的露水它还会滴下来，所以我当时就会想，它的叶柄是不是很容易让水滴下来？有些植物它节流那个水分，它真的会落下来。OK， 那它刚好因为姑婆芋就是上来，然后有叶，所以它的水很容易落下来的，所以。我认为湿地里面的营造土壤的潮湿基本上是用露水，以露水为主。如果万一你说姑婆芋长不起来，那就算了 ，OK， 因为姑婆芋已经是很容易长了 ，OK。那为什么我常常选姑婆芋呢？因为姑婆芋非常喜欢潮湿，它这种所有的蛙类都需要潮湿，所以姑婆芋跟它有一个很类似的。所以姑婆芋如果没有长，基本上我大概也不会做 ，OK。所以我相信有点用姑婆芋在保护青蛙，同时用蛙类让我来看这样的一个栖地本身是它的气候本身是不是适合？我在讲，第一个土壤要潮湿，潮湿的话你用露水。第二个，你需要有落叶的覆盖。青蛙的栖地，落叶你不能够给我拿走，因为它实际上是常常躲在落叶的底下。那因为有落叶，就有很多昆虫，昆虫就成为
那你说是针叶还是比较好，还是阔叶比较好？我没有什么答案，但是我比较偏向于阔叶性，因为阔叶性的落叶基本上比较适合它的躲藏。那你说什么时候用针叶？针叶一般我们不要做行道路，行道路因为针叶路也比较不用扫，很多工程你如果种那个针叶针叶型的这个树木的话，你不但是要扫地，你不要需要考虑落叶的这个移山，落叶不是移山落叶的阻塞OK。但是呢有蛙类的话，帮助蛙类的躲藏，我们一般喜欢用阔叶性 OK， 所以榕树其实蛮适合的清香也蛮适合的这些树其实都非常适合当做像凤凰木就比较不适合了 OK， 因为凤凰木它的叶子太小了，像那个盾柱木就不太适合，它的叶子太小 OK。那我并没有办法做所有的实验我也不知道说多大的树叶它能够躲藏。我们这种实验我们也没有做过，我们有太多实际上是无知的。OK， 那说国外资料不太能用我刚刚已经讲过了，日本的国外到我这边我们就垮掉了。OK， 所以我们有很多是盲点。那我鼓励成功系的学生，大二的学生、大三的学生、大四的学生选一个题目来做。我现在我都可以指导你怎么去做那个有工具的护眼里面如何把它变成这个萤火虫的栖地所要做的实验，所要做，基本我都可以指导你去做。我昨天还收到某个企业给我一个资料，说他们想举办一些竞赛，生工系学生是不是可以组队来参加 ？OK， 得奖者10万，OK， 那 OK， 所以有很多事情实际上是可以做的，有很多事情。那我基本上隐藏 ，OK， 那移动这个东西最困难，非常的困难。你让蛙类可以留下来，但是蛙类本身是要有个移动性的。那中国有非常有名的名词叫做生物廊道。生物廊道是非常有趣的学问。生物本身在移动有它自己的需求。那隐藏本身也是它移动的一部分。你如果有足够好的隐藏，它实际上就可以往那边移动。但是这个是你的想法。那蛙类怎么想？蛙类在移动的时候，它怎么去选择这个空间？它对空间感是怎么认识的？这个题目有非常多人在做研究。OK， 那有个很有名的名词叫做7度。7度实际上是个统计学的名词，也就是说呢，你如果那个地方有越多的7度，不同的树叶、不同的树木、不同的草本、不同的水跟土、不同的空间，它往那边走。OK， 这个是很多人研究的一个共同的一个想法，就是呢，很多的生物它在迁移、它在选择那个廊道的时候，它可以躲避，它可以逃难，它可以是认为它一个 no stress 一个最安全的廊道，它有很重要的特性，它找7。那7有3种奇异，垂直的7，上跟下的这个垂直的这个奇异度，水平的奇异度，时间的奇异度，3个。所以呢，你想，我今天如果是青蛙，是蛙类，那我怎么想问题？我要移动的时候，我要选择是有一个7的地方，包括水平，包括垂直，包括时间。也就是说呢，我本身需要有足够的高度，我上面有木本植物的覆盖，我底下有灌木的覆盖，我底下有草本植物的覆盖，我在底下我还有落叶。OK， 这个是垂直上的这个奇异。水平的奇异，我这地方可能有边坡，旁边可能有一个石头，再过去可能有一棵树是倒下来的，一棵枯木，再过去可能有一个水潭，我在营造水平奇异。OK， 然后呢，年度的奇异，一整年里面，我有东西是干沟，干的沟，干的池塘，有的时候是湿的池塘，湿的水路，我在营造。那你说这样营造它就会来吗？对不起，这我们已经记清楚了。所以生物廊道的营造，你将来营造螃蟹的廊道，你营造鱼类的廊道，你营造很多生物的一个廊道，最常谈的一件事情，依着我们的知识能够谈的事情，垂直奇异，垂直的奇异度，水平的奇异度，跟时间的这个奇异度。所以有时候我们在营造的时候，有时候我们不一定要用多年生的植物，有时候我们会用1年生的植物，因为我们在营造一个奇异度。
或者用我们草本植物有1年生、2年生跟多年生嘛，对不对？那我们实际上是在营造这个基因。我们不太喜欢一定要用多年生的植物，或者多年生的这个草本植物，也是一样，都是7度的营造。所以移动是非常难的，食物是最简单的，因为你只要在底下，其实它食物很多。OK， 所以我们并不用特别去营造对于青蛙讲起来，我们并不用，但是你如果对萤火虫讲起来，那食物就很重要。OK， 因为它有特定的食物，它有特定的螺类做它的食物。那青蛙的话，我跟你讲，请问青蛙会不会吃蛇？我们知道蛇会吃青蛙，对不对？我请教一下，青蛙会不会吃蛇？会。青蛙在吃东西的时候，只要认为你比它小，它就吃你。青蛙还会互吃，它就认为说你比它小，它就吃你。OK， 所以我也知道青蛙会吃蛇。对，小蛇了哈，小蛇，但是蛇大只也有很多反而吃青蛙了。OK， 所以这个你不要以为说蛇就是青蛙的天敌哦，我跟你讲，蛙它还是会吃蛇。然后蛙类那个吃蛇的东西是很可爱的。OK， 因为青蛙在吃东西的时候，它绝对不会追过去吃，它就这样躺住，这样看着你，然后东西进来的时候它才吃，它不会，你看它都是动着，然后呢，你往那边走，我看它就这样，你往那边走，它绝对不会这样过去吃你 ，no。所以它会喜欢隐藏就这个样子，因为它基本上就是守株待兔的这种吃法。所以你不同的生物，这种生物它什么都吃，基本上你不用考虑它的食物了。OK， 但你考虑它的隐藏，因为它隐藏很多年，1年到5年。那你看不到它，但你可以听到它的叫声，你要知道它隐藏不错。那你说我看不到 ，good。水中你生物调查就是你要看得到。OK， 你知道我去了，我就叫它声音 good。最好就是这个样子。OK， 你看不到它的踪迹，但你听到它的声音，就可以算几只了。OK， 不需要一定要看得到。所以的话呢，这个是幼蛙的保护。OK， 一直到成蛙，成蛙的话最重要的部分就是它交配，这个是它交配。那交配的话呢，它一定是在水边交配。这个还是一样，你这个问题又回到这个问题了。你不能够营造一个水深超过15公分的水域，去营造成为它去的地方。为什么呢？因为它的蛙卵大部分都会死亡。所以你要营造的东西都是15公分以下，是个潜水的地方。我们做生态营造不是成为生物的死亡的陷阱。我吸引它来，就它从死在这个地方，或者它下一代从死在这个地方，这种绝对不是我的本意。所以请你记得10公分到3公分都无所谓。但是3公分有个麻烦，水温很容易蒸发掉。你不需要电大能被灌水了，对。所以我常常讲10公分的水域，15公分。所以的话，台湾大学柳公郡的护影，你知道水深是几公分吗？最高15公分。OK， 所以你说这样不像柳公郡水中，你也不知道柳公郡长这样。OK， 但是将来做完了以后，会有萤火虫回来，会有青蛙回来，然后它40%，它整个水域周边40%都是水生植物，增加它的交配期的时候，依然保护它这种天敌的攻击。你说老师，刚刚你不是讲说你保护天敌吗？是，但是我们并没有特别制造让天敌去吃它。OK， 我绝对不会去射大水鸟，我绝对不会去把水鸟赶走 ，no， 我绝对不会的。OK， 我绝对不会把蛇赶走。OK， 但是我基本上我还是维持了40%。你说老师你怎么知道40%？一个水域如果40%到50%的水生植物的遮阴，藻类不太容易长得出来。藻类如果没有长得出来的话，它的 SS 怎么样就不高，它 SS 就不高。所以我们将来要护翼的时候，我们会用生态池的水，而生态池的水是很营养的，将来不会有氧化。但是呢，我没有别的水了，那我怎么办？我用水生植物来抑制它的藻类，用水生植物来抢单根粒，用水生植物的遮阴来控制藻类的遮阴，来降低它的 SS， 让我的青蛙可以回来。OK， 有什么问题？
然后呢，农药神经毒害，还有呢，公路的通过产生 roadkill。OK，roadkill 是大问题。roadkill 就是你的青蛙的移动的廊道刚好是被马路给切割过。那我们非常不喜欢大学的森林保护区或者国家的保护区，然后呢蛙类死一堆。所以你如何减少让它避开 roadkill， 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这个研究。那我底下就有一个 roadkill 的保护青蛙避免 roadkill 的这个案例。国外有，其实非常简单底下你做一个那个公路底下你埋一个暗管，而这个暗管是很接近周围的这个路边的。然后呢，这个马路旁边你做个深沟，让青蛙跳不过去，它已经强迫它从这个暗管里面来通过。那公路过路的蛙类被roadkill 就是车击死亡，随意的干枯，台湾的大问题。台湾以前桃园很多的蛙类，但是桃园的市场大量的被填掉以后，很多的长脚丝蛙就不见了。OK， 公路的水泥化对，水路的水泥化，你的蛙类是没办法攀爬的，这是另外的死亡原因。就是我刚刚讲过的，就是它那个从蝌蚪到那个幼蛙的那个阶段，大部分都是因为你的水泥蛙类没办法攀爬。所以你不适合蛙类使用，还有蛙类使用长期的使用，土地会被剥夺。我在都市里面营造蛙类最大的一个问题还不是只有这个而已，那个汽油，因为我们马路开过去，很多车子的油会滴下来，然后那个油到水里面去，上面就有一层油，那个油的话是所有的那个蝌蚪没办法呼吸，所以你这边还要有除油的，还要有那个除油的那个这个设施。OK，frog 这个字的话，原来是 frozen，OK， 它是改变的意思，这里它生命具有不同的阶段在那边改变。还有蝌蚪，还有成蛙，形态是很不同的。OK， 但是隐含了生命不同的阶段，它同一个阶段有另外一个阶段，从鳃呼吸变成会呼吸。然后呢，它对于不同的阶段，它选择的地方不一样。OK， 所以是个很大的困难。那一般的话，它如果在河边产卵，它有时候也不一定在水里面在那个水洼里面产卵，它一般流速要减缓。我们在新竹保护那个蛙类的时候。它水流1公分2公分，但是水流一定要接近1厘，流速要接近1厘，因为你只要一点点的这个流速的话，它就很难。OK， 因为它那个卵会，它虽然有卵泡，但是卵泡会被传流给分散掉，然后那个卵会撞到岩石所以你一定要比较浅的这个水洼。所以有时候我们在那个河川的旁边呢，还要再把水引出来的旁边再做一个水洼，就是水流就是停止的地方，那很浅，大概1公分到3公分，让鱼也不会进去。所以成蛙的话有传染植物的掩盖，避开日晒，避开天敌。那它有很多的食物可以吃蜻蜓蝶类的甲虫。然后呢，成蛙的话，你有时候你还要准备它避冬，因为它本身是1年以上的这个寿命，所以有时候我们会有一个多草区，因为多草区会让它不只可以隐藏，同时它的底下可以避冬。还有呢你水域必须潮湿，你交配的时候你才有一个安全的这个移动廊道。OK， 那这是不同的这个阶段呢。那中间如果你任何一个缺域，你如果切一个环节，你任何环节只要你切一个环节，其实它整个都缺。所以蛙类对于地区性的河川水的变动非常敏感，气候的干湿、支撑的覆盖非常敏感。所以人类的工程如果没有察觉这些影响，其实很容易造成不可逆的这个破坏。那我讲全世界非常有名的这个蛙类的保护是1990年。所以我们说蛙类的保护工程是从1990年大概1996、1995年那时候开始的，是美国的华盛顿州呢从一个小学开始的，因为他们小学里面有一群4、5年级的学生要办理科展，然后呢他们要介绍生物与生物的多样性，然后他们用蛙类，结果他们找不到蛙，这个竟然不是个科学的研究，而是小学生做科展的时候他们找不到蛙。OK， 找不到蛙了以后，他们说爸妈就一起找，就爸爸妈妈也都找不到蛙，就是说孩子们要做实验的，结果周围都没有蛙。所以这份科展本来题目是要介绍蛙类的多样性，变成为什么我们找不到蛙类？非常有意思。这个疑问的话呢，当时的报纸就有报道了，就说结果呢，很多人就出去找青蛙，结果找到5只而已。OK， 而且呢，这5只的脚都受伤。OK，
那讲这样的话就很容易感染，很容易感染一些的微生物。所以的话，这个照片就被登出去了。登出去以后的话，哇，这个就成为千古的大新闻。为什么我们的蛙都不见了？那有的蛙就是脚受伤。为什么他们蛙是失踪的，而找到蛙都是受伤的？当时华盛顿政府说，因为你们找错了，因为你们找错了，我们这边的蛙最多是虎皮蛙。OK， 那所以说，并且虎皮蛙是我们这样广泛分布的，是该州美国华盛顿，你知道华盛顿州是非常种树环保的州嘛，是很常见的蛙类。所以他既然他说因为你们找错了，就更多人去找虎皮蛙，就一直找不到。哦，不止蛙找不到，连虎皮蛙也找不到。哇，这个是你就头大了。所以1992年，政府说，既然虎皮蛙是我们最重要的物种，所以政府说好，那既然你们找不到，我们去找，就他们找到。OK。怎么跑到这样来？哦，对不起，我按错了。那这个你知道，华盛顿是很大的面积啊，这么大的面积竟然找不到虎皮蛙。OK， 那请问他们怎么找？什么叫做正确的找法？他们第一个调查博物馆里面有没有虎皮蛙的标本？答案是肯定的，有，以前有。可见，但是呢，都是1970年以前做的，1970年以后就没有虎皮蛙的标本了，这有点奇怪。第二个，他们问说，到底民间有没有虎皮蛙的记录？就发现1950年以后就已经没有虎皮蛙的记录了。刚画的太快了。OK。第三个，他们就问一些喜欢蛙类的人跟观察者，请问你们有没有看见过蛙？就1985年以后，有没有人看见过虎皮蛙？就他们那个州里面最常见的蛙，已经看不见了。所以怎么办？自己去找。所以的话呢，第一次华盛顿州的河流啦、草坪中，就很多人去找，用长柄的收网器去捕捉蛙类，在水里面雕蝌蚪，并且设置了很多的捕捉的陷阱，并且有人还听到了有没有虎皮蛙在叫。结果一到1992年，这个实验做了4年，一直都没有。哇，这问题很大。OK。就到1999年，华盛顿就写了一本叫做虎皮蛙的调查报告，这是很有名的一篇文章。这用他的报告就提到，以前他们是有北虎皮蛙的。OK， 这是这个虎皮蛙的里面一种，但是呢，因为输水路的时候，进入的边坡不适合蛙类的滑动。你看到没有？他讲哪个阶段？他讲蝌蚪变成幼蛙的阶段。他们认为最重要的破坏是在蝌蚪变成幼蛙的阶段的时候，你把进入旁边的水草都全部除掉，所以你变成第一个，你的蛙类没法过去。还有呢，因为你把水给拿走了，你把水给拿走的话，蝌蚪是死亡的，所以进入并且你的进入的饮水，也引来了很多适时这个蝌蚪跟蛙卵的外来种的这个鱼类。我跟你讲，我们很多工程的建造是非常不适合本土种的栖息，因为我们的水路送水的时候流速很高，不送水的时候干得要死。本地种的生物都没有啊，都是那种很强势种的生物才能够耐在你送水的时候流速很高，不送水的时候干得要死的这样很恶劣的环境里面去。所以常常人类所做的工程变成是一个外来种强势外来种入侵的一个通道，所以你我要非常小心哦。你我今天做任何的工程，即使做生态工程，你也不要以为说你的生态工程就变成只有保育而已哦，你还要做某方面的隔绝。隔绝什么呢？隔绝原来的强势外来种，要如何避免它的这个入侵。所以的话呢，你的进入结构跟你的用水系统，导致你的虎皮蛙大量的消失。这个报告不只是使得虎皮蛙成为列为该州的濒危物种，并且就开始要求你的用水系统必须兼顾你的生态化。OK， 你要拥有新的水池，供它的繁殖跟生长，并且在灌溉渠道的旁边，你开始需要做一些的临时性的这个水路，并且呢，草皮蛙将来在植生茂密底下的移动，所以你的旁边要留下草本植物，不是只有木本植物。其实草本植物对它更重要。并且它们最频繁是3到6个月的时间，生态池要维持70天到110天的用水。我给你很重要的概念，生态池不一定都有水。台湾大学生态池一直都有水，其实这不一定是对的。你如果一直都有水的话，请问你的氧气如何到底里去？你没有机会。所以我是支持生态池有1年12个月里面有1个礼拜是干的，我觉得是快。不然的话，你的底泥永远都是底泥，氧气是扩不进去的。所以你其实不断的曝气，到了1年里面有1个礼拜2个礼拜，你让它稍微干一下，我觉得是很好的，让你的底泥有被氧化的机会。
他们要求30公分到50公分的水深，所以你看这就是北美的要求，那台湾不能用。就我给你举很实际的例子，你不能够把美国东西直接套用。虎皮蛙是个大型的鱼类，讲错，虎皮蛙是一个大型的蛙类。OK， 那蝌蚪很大只啊，蝌蚪很大。台湾哪里有虎皮蛙？有人知道？台南养来吃的。青蛙里面最好吃的就是虎皮蛙，很大只哦，蝌蚪也很大只，它的蝌蚪大概这么大。你又没看过，会把你吓一跳。很多人印象中蝌蚪都是小小的，没有，蝌蚪头就这么大，尾巴也很长，吓死你。OK， 所以这是一种设计者的一种细腻。然后呢，所以他们就开始，那后来在美国的另外一州他们就开始说他们就开始引进虎皮蛙。因为他们已经没有虎皮蛙了嘛，那怎么办？他们从别的州引进来，从别的州比较附近的州引进这个的这种虎皮蛙，然后呢他们持续的监测，然后所以2000年这种技术在美国才慢慢开始。那我们呢？我们是大概2010年，我们才开始这个。那日本也有，我给你看一下，日本的福井是非常有名的，因为它有名叫月光米，月光米是日本非常有名的米。那台湾也有卖你买过以后就知道。但它上面标榜说我们有青蛙。你要证明一个农田有没有有机，其实你不要讲有机了，你告诉我你有没有青蛙就可以知道了，对不对？有青蛙一定是你没有喷农药，你没有喷杀好剂。OK， 所以日本你看给你看一下，这是别人的工程设计。先看这个，水流很快的时候，它要让它可以离开。OK， 从蝌蚪变成幼蛙，从这里离开。OK， 所以你看它这个是它的主流道，旁边做一个叫做横向、纵向的一个隔板，到这个地方来，它可以到这个地方。他就说，他说我没有过来，对不起，没办法。OK， 已经食物可流啊，蛙偏不进来。这个 OK， 有效，非常的有效。我们台湾我们也有做 ，OK， 来，就是缓流嘛，因为它要起跳。刚才讲过了嘛，是3个条件嘛，起跳、角度嘛，对不对？还有跳的距离嘛，你要有个台阶嘛，还有那个材料本身上是可以粘得住 ，OK， 所以他让它过来，因为你太快，你这里的话是它的主要，你还是要兼顾它的灌溉的系统，你不能说我做完了以后只有青蛙可以跳，然后把水都没有过来，这 OK 这也不行。你做任何工程，你都要兼顾工程的需要，中国工程的原来的标的、原来的需要，那你要兼顾它这个蛙量，所以你过来，你还是一样送水到这个地方来，它有个坡度，然后上来 ，OK， 这个都是他们实际的工程 ，OK， 就是这样，工程里面做一个间隔 ，OK， 做一个间隔，非常有效，非常有效，这样的话就可以让幼蛙可以离开，那离开的话，它可以到农田里面去，如果没有这一道的话，蛙类会死，青蛙会死在水里面。后来我们有学这个东西，蛮有效的，不错哦。OK， 来看啊，这个就更清楚了。OK， 这个我们后来也有，你有看到，但是你不要信以为真。OK， 因为这是日本的青蛙，这不是我们的青蛙。OK， 所以你看没有，它也在营造怎么样呢？那个距离跟那个角度。OK， 你看得清楚，就是说你可以，然后呢，有时候的话你做个隔板，明明正好是我们的，正好是我们台湾做的。OK， 就是你做个隔板，做一个隔板，让它上来以后，你看从这个地方上来有个隔板，然后就出去。OK， 所以这个是非常友善的工程。OK， 那不只是在主流道，那你怎么进去呢？你刚刚这是出来了，那怎么进去？如何让你的？那我们现在有个问题，我们的排水沟渠跟我们的农田场距离很高，生不上去。所以的话呢，就有这种蛙道、鱼道，或者是这个螃蟹道，或者是这个鳝鱼，然后就是弯弯曲曲的。那我们常常听到有鱼梯，那是水库的，这个是农田的。OK， 诱导你的生物可以进去的方法，那也是一样。你做的看角度、长度、攀爬的材料。OK， 那这东西我们也有做。OK， 我们去年的研究生就是以这个为论文。那它这东西，请问这东西有没有缺点？这样做有没有缺点？它有缺点啊。请问是什么缺点？农民意愿不高。
可以，那我们为什么不可以？我们的对不起，我们农民跟他们不一样。啊，他这样，如果这样在台湾做有什么缺点？结果我那一看就知道东西台湾行不通。那有什么缺点？花钱 ，OK， 贵，还有没有别的？花钱小事情，政府可以补贴，那还有没有别的？哎，你们猜一下。啊，这个很大的缺点啊！你台湾 never work， 一个是花钱 ，OK， 还有没有别的？啊？流量，流量 OK， 日本的叠水跟我们它差不多，还有没有别的？麻烦，为什么麻烦？啊？不方便什么？采收。不会啊，水稻还是一样采收，不会，不是问题。为什么麻烦？你刚才讲麻烦是对的，为什么是麻烦？维护 ，OK， 维护 ，OK， 你低落差，这个地方就有时候会灰尘啊、垃圾啦、还有一些的草会长在这个地方。但是这还不是主要原因，还有别的，来，还有什么原因？哎，你做那种东西，你要先想清楚，哎。麻雀这边吃一种 OK， 我刚才讲过，天敌是可以保护的，天敌我们不管它。会被偷走。啊？怎样？被偷走。被偷走。这个不会。他怕有人要盗那个自己不要的鱼哦，是吗？不会。哎，你们怎么讲那么不善良，所以被人来偷啊？这个，我们台湾人是可爱的啊。还有没有别的？一个很关键的东西，这东西只能做在日本，不能做在台湾。有个很关键的东西，它占用的土地面积。因为生物上来其实不是一直的上来，它觉得某个特别的叶会特别的时间，而这东西是固定式，这是固定式，看到没？这是固定式。所以你在台湾要做固定式东西非常的困难，因为我们谈的要做移动式，就是他在爬的时候，你把它架过去，平常就收起来。所以那时候我们在想，我们台湾推广的时候，我们是用移动式，我们那整个是用塑胶做的，然后它不上去的时候，我们整个就缩起来，然后就搬走。OK， 好，就在特别的夜问的时候，我们才留在那个地方。其实这个很有用，这个非常有用。为什么很有用？很多青蛙的廊道就这样做的。我们做那个管子，塑胶管，让生物可以当然它够宽，让青蛙可以在里面跳过去。跳过去之后的话，平常不是季节，啪就收走了。它有很大的缺点，就是造价很贵，因为是混凝土。第二个的话，它是固定式，它会有水权的问题跟那个路权的问题。土地，你看哈，这都是台湾做的。OK， 在主干线的旁边，水底下来，经常它的流速，让蛙可以做一个侧边的生态口，把你的灌溉进入的旁边兼顾这个生态口。水是用水车打上来的，所以也不需要任何的这个马力。然后呢，水很浅 ，OK， 里面有草本植物啊，可以做隐藏。这个是古代的一个水池，但是里面有一些的蛙类啊，给蛙 ，OK， 多少的水深，旁边的话呢，有一些的乌木可以长的那个啊，这个是台南的一个案例，长虎皮蛙，台湾的虎皮蛙长在这种水域里面 ，OK， 它是用那个菌露的渗出水，然后呢来养这个虎皮蛙。虎皮蛙在台南、高雄很多人吃，这个是一个公馆的案例，客家人的古代的一个水路的案例，所以我们等一下看有蛙的地方，它工程应该是怎么做。这个就是你如果让蛙可以跳上来，哦 ，OK， 的一些实际的的这个案例 ，OK， 那这个是深工系的一个同学做的，深工系有个学生后来自己开公司，他所做的，那一年他获得国家的生态工程的金质奖 ，OK， 就是用这种多阶层的石头，然后呢旁边的话河街廊道，这是在河街廊道，河流的那种很高度的冲刷，然后呢完全没有用混凝土，完全是用石头咬石头，咬石头，那旁边的话用车底，然后这样可以让鱼类，可以让很多的生物呢可以获得保存，那蛙类的话也可以跳上来 ，OK， 我这边有
写的时候啊，我没有字数的限制啊，你用手本啊手稿本啊写给我啊，那个并不你帮我收一下好不好？那啊，我这门课里，我收几次习题我都忘记了，好像是6次还是6次，我记得是6次，好像是6次，8次真的8次，对，好，那就8次 ，OK， 所以我只有收8次习题，整门课里面。那你告诉我一种台湾的蛙，你告诉我生态的习性，然后呢，你可以想一下，它也有这样生态的习性，你大概要怎么样的设计一个工程去保护它，就这样子而已。OK， 那折蛙最容易 ，OK， 折蛙很容易 ，OK， 那所以，那你说为什么我知道台湾的青蛙？你上路啊就有了 ，OK， 如果就有了。那你说我怎么知道它的习性？我告诉你一个关键字，请你查这个东西，查 ZSTO 啊 ，ZSTO 是只有台湾大学学生才拥有的专利，在图书馆里面的电子期刊版叫 ZSTO 啊。你如果不会上的话，你回来问我，你应该会上的，你就要知道台湾大学的电子期刊，全世界所有的相关的资料都会在那里面。台湾大学花了好多钱，每年去买这个东西。你就要到 JSPR 免费电子期刊，你上去，你打关键字，打那个蛙类的学名，一定是英文的，你打蛙类的学名，不然的话你就到日文去，日文那边也有很多的蛙的研究。你先学者你就进去以后，你就可以读到很多的 paper。那你注意一下，我只注意它的习性而已。OK， 我没有注意到它的什么 DNA 的排列的，然后呢，什么都有。那很多的写法是非常有趣的。为什么呢？因为研究这个领域的不是就学工程的人，这个领域的有一部分是学物理附件的人。物理附件的人非常喜欢蛙类，因为人类如果像蛙这样的运动的话，其实你是用最少的运动而让你的身体有最好的活动。包括蛙类，像蛙类一样的游泳，像蛙类一样的漂亮，像蛙类一样的这个特别是对于癫痫的人有先天性的癫痫，或者是大脑不平衡、综合不平衡的人，那个蛙用像蛙一样的运动，它有个很有名的名词叫做统合，学习还是什么？你们有没有听过？你们很多弟弟妹妹们是有学过统合学习，从小就什么咩咩别的样貌，你们知道吗？你为什么要一面唱一面动呢？他要你统合学习。那这东西是在19世纪发展出来的，用蛙来训练一个人的移动，而能够产生最低的伤害。在医学的领域，那边也有很多人做，所以研究蛙的人其实很多了，不同的领域。那那你在写的时候，你不用写太多，这你要告诉什么是你的 citation，OK， 这是尊重别人的出版权。所以我的课程里面没有任何一本课程，我的课程里面都是教你去怎么去找资料，你自己回来写的。那因为你就可以赶上最新的知识，并且你的了解会比较深入一点。有没有什么问题？请记得写下哪个礼拜6是最近的时间。我基本上我至少每个月1次，因为天气现在比较好，那有时候是晚上出去，然后呢都不占你上课的课程，所以是适合参加。OK， 我们今天上课到这个地方。